怎么还不动手？没有必要。难道你看出来了？因为解不出来。这种复杂的算法肯定是德军的恩尼格玛。恩尼格玛1代机在8年前被波兰人破译，已经没有人在使用。也就是说，这密码是由2代密码机加密的。没有恩尼格玛机，单靠手工破译，别说2个小时，2年也算不出来。如果森田大佐想在短时间内破解2代恩尼格玛机，唯一可行的方案，就是要拿出初代密码机，包括子密。你有3秒钟可以坦白，你起立。3、阿哥很。